捡回一只虚弱的一桶小猫咪，我每天抱着睡觉，疯狂乱亲，在怀里蹂躏。你知道的，妈妈从小就没有小猫咪。后来穿越意识，我成了星际兽士里的珍稀人类，被囚禁在玻璃房里，任皇子们挑选。一个病恹恹的一童青年在侍从的搀扶下慢条斯理地走上前。各位兄长，你们知道的。他虚弱地咳嗽了一下，声线懒散。我从小就没有老婆。一觉醒来，看着浮雕的天花板，我呆住了。耳旁传来一道粗犷的声音：醒了就去帮忙搬水。我救你不是为了养闲兽的。我翻身坐起，看着周围陌生的一切。房间是很奇怪的装潢，欧式中式赛博朋克混在一起。背对我的是一个肥胖粗壮的女人，正在弯腰酿酒。她转过身来时，鼻尖长长的獠牙把我吓得腿一软，又一屁股坐回沙发。见状，对方不屑道：“你小胳膊小腿的，我看你比虫系还弱。你是什么系的？怎么没看见你的兽形特征？”她打个喷嚏，獠牙便慢吞吞地收了回去，蒲扇大的耳朵也渐渐变小，从外貌上看和普通的人类无异。脑海里适时传出一道声音：“宿主，欢迎来到星际兽市。”在系统的讲解中，我渐渐明白，原来我被霸凌后并没有死，而是来到了这个陌生的世界。在这个世界里，人类是极为珍惜的物种，有的成为王室里象征财富权力的吉祥物，有的则是被有钱的兽族豢养成家宠，而一些运气不太好的人类便会被卖去黑市，靠着噱头让卖家大赚一笔。无论是哪种，听起来都不太妙啊。我连忙跳下沙发帮他搬水，借此岔开话题：“是您救的我吗？不然呢？”雌兽没好气地说：“你倒在我酒房外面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家的酒喝了会中毒呢。”我一边听着他的抱怨，一边快速翻看着系统给我的人物资料。面前的雌兽叫吉娜，是个酿酒坊的老板娘，力大无穷，一身蛮劲。我环顾四周，偌大的酿酒坊除了她再无旁兽，要是偷偷离开的话，应该也不会引人注目。吉娜没发现我的暗藏心思，还在自顾自地说：“你呀，应该感谢我，这几天皇家巡逻队天天都在巡逻，好像在找什么逃跑的兽人，你这个小身板要是被他们抓去了，只有死路一条咯。”我连声道谢，趁他不注意，我狐疑地问脑海里的系统：“我为什么会来这儿啊？按理说我应该在医院，而不是在兽人世界呀。”系统沉默片刻：“是一只雄兽召唤你来的，他想了你很久很久，刚好你在现实世界快要死掉，在你只剩一缕魂魄的时候，他让我们把你带来了。”我愣怔住：“是谁呀？”“系统，你曾经的小猫咪。”“我是在一个雨雪天捡到发财的，当时他躲在灌木丛里瑟瑟发抖，浑身被雪水淋湿，像刚从河里捞出来一样，室外温度已经接近零下，我见他可怜，把他抱回了家。然而发财是一只戒备心非常强的小猫，给他洗澡的时候堪比凶案现场，明明只是一只小猫咪，却浑身上下都是狠劲儿。我背着我妈，偷偷找来暖和的衣服给他搭了个小窝，又去邻居家借了一盒羊奶。发财一直缩在被子里警惕地看着我，就连我想要摸摸他的肚子，他都凶狠地朝我挥舞着爪子。不过这种场面没持续太久，当他吃饱喝足后，对我的防备心减少了许多。我把他抱在怀里挠肚子的时候，他也只是别过头去，并不挣扎。就这样，发财在我家住了下来，但家里没有暖气，正逢寒冬腊月，我怕他会被冻死，睡觉也要抱着他裹进被窝。发财不习惯，睡觉时紧紧贴在离我几尺远的床沿，动都不敢动。第二天早晨起床，看见他保持着晚上的那个姿势，生无可恋地看着天花板。发财有双很漂亮的眼睛，异色双瞳，一只浅褐，一只泛着淡淡的湛蓝。我平时要上学，怕他无聊，给他买来猫抓板和小毛球，但他兴致缺缺，平时最喜欢的事就是打个哈欠，懒洋洋地看着窗外的小麻雀。同桌感叹：“你家猫真是情绪稳定，想摸。”我嘿嘿一笑，抱紧了发财，每天放学都贴着他的脸狂亲。那当然啦，我们发财是个很可爱的宝宝，太听话的小猫咪是会被妈妈吃掉的哦。发财也从最初抗拒变得麻木，任由我对他上下其手揉搓捏亲。同桌联系叹气：“好好的小猫咪怎么眼睛里都没有光了？”自从把发财接来家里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零花钱变多了，奖学金也有我的名字了。我抱着发财转圈圈，兴奋地给他许愿：“等奖学金到了给你买猫条哦。”他一副爱答不理的样子，又偷偷缩在我怀里打盹。然而第二天我就被一群人堵在厕所，对方找了个莫名其妙的理由把我打了一顿，还抢走了我没捂热的奖学金。那伙女生在学校里不学无术，连老师都头疼。同桌劝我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家里没人关心我，没人在意我。回到家，我抱着发财哭得好大声，发财条件反射的想要推开我，但看到我豆大的眼泪时，伸出的爪子僵在空中，变成了轻轻搭在我的头顶。当晚发财就不见了，我找遍了整个小区都没有找到他的踪影。我妈叉腰怒骂：“所以呀，这种就是捂不热的畜生，你指望畜生能多有感情吗？”可我想，发财不是畜生，他是世上唯一爱我的小猫咪。三，打工的第二天，酒房外传来入侵警报，从监视器里看见屋外冲进一群兽人，个个都穿着挺拔的军装制服。为首的银发男子抬眸看了一眼摄像头，短短的一瞬，我只看见他有一只湛蓝的眼睛。还没等我看清楚，吉娜已经吓得连忙把我塞进地板下的暗室，让我千万不要出声。他转身慌乱走出大厅：“阁下今天来我们这儿是有什么事吗？”暗室只有一条缝隙能够看到外面，我看不见为首之人的面容，只能听到他的声音。对方声音懒散：“没什么，就是例行检查，看看你们这儿有没有可疑的。”吉娜连连摆手：“当然没有了，我这么偏远的地方，除了来买酒进货的，哪有其他的兽类？”对方调出一个虚拟面板让吉娜辨认：“认识这个人类吗？”
人，吉娜捕捉到了他话语里的敏感词。人类，老天爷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人类呢。他像是很努力的在看面板上的人物，狐疑的说，不过人类不是都长一个样吗？沉默，长久的沉默。年轻的男子跟他身后的侍从低声说了几句话，我没听清，但很快他身后的士兵们开始翻箱倒柜的找着什么。我就躲在男子脚下地板的暗室里，一颗心狂跳不已，想到系统跟我说的关于人类的悲惨遭遇，我都不敢想要是被这个年轻军官发现了，我会有多么悲惨的下场。阁下，没找到可疑的痕迹。男子嗯了一声，又环顾四周。这一刻四周寂静的可怕，他走了几步突然顿住，又返回原处，用穿着军靴的脚尖踩了踩地板，这下面似乎是空的。霎时我大脑陡然空白。一旁的吉娜结结巴巴的上前，对，但是这下面是我拿来装酒糟的。年轻军官挥了挥手，打开。吉娜磨磨蹭蹭，阁下，这个天气酒糟的味道很难闻的。话还没说完，外面有人冲进来，凑到他的耳旁说了几句，对方的声音顿时认真起来。真的找到了，我去看看。他打了个手势，这群人立马跟在他身后快步走出了酒房。等到他们的飞行器完全离开了视野，吉娜才颤抖着打开暗室把我放出来。他擦了擦汗，喃喃自语，幸好没被发现。当晚我就听到他偷偷摸摸的用智脑和其他人聊天，吓死我了，我差点就要招了。我这个小工是个黑工啊，没有身份 ID 的，估计是其他星球的难民。我也是看到他没有智脑才让他留下的，想着随便给他发点钱就行了，这年头便宜的小工不好找了，谁知道贪了小便宜会差点被士兵发现啊。你说的轻巧，留下来。怎么留？我才不会花钱给他办身份 ID 呢。当晚我和吉娜都没睡好，他的房间里听到他翻来覆去的叹息声，而我则怕睡到一半被士兵给抓走。思来想去，我觉得我还是得逃跑。第二天清晨，我拉过他，小心翼翼地问，请问你认识一只叫发财的兽人吗？既然是我家发财召唤我来的，那他也应该在这个星球才是。吉娜挑了挑眉，发财认识啊。我顿时长松了口气，还想多问一句。他指了指不远处朝我们走来的一个又黑又壮满脸横肉的雄兽，他就是发财。吉娜凑近了我，低笑着补充道，哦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他马上就会成为你的丈夫了。四，我呆愣住。吉娜慢条斯理地说，你就老实交代吧，你是从别的星球逃难过来的对不对？他指了指我的身体，讥诮道，你的兽形特征也不明显，是吃了什么药伪装吗？你既没有智脑也没有身份 ID， 让我猜猜，你该不会是其他星球的逃犯吧？我，大姐，怎么你就不能猜得再大胆一点呢？还好这个雌兽是高度近视且脸盲，但现在这个局面和刚刚被抓走没什么区别呀。发财，吉娜招招手，哈哈大笑，你看我给你找了老婆。我咽了咽口水，不着痕迹的后退，面前的雄兽又黑又壮，像一大坨移动的腊肉，浑身都是浓密的毛发，笑起来露出一口大黄牙，他的目光贪婪的在我身上流转。你从哪儿找的？吉娜得意一笑，路边捡的，看你经常来买酒的份上，我就只收你几十星币好了。他瞥了我一眼，又催促着面前的雄兽，不过你们结婚后就马上带他去登记身份资料。我这才明白，原来吉娜给我找了这个肥头大耳的雄兽，只是为了让我能凭借结婚拿到这个星球的绿卡，然后继续给他打工。他料定我这个小身板不敢反抗，所以根本没问过我意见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这两只兽一人一拳就能让我归西，和他们硬碰硬我毫无胜算。我小心翼翼问吉娜什么时候结婚，吉娜随口道，就明天。好像是在说一件稀松平常的事，被叫做发财的雄兽步步贴近我，笑弯了眼，这位小姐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每月薪水有十个星币，加上你的薪水，我们一年就能换一架小型的飞行器，如果我们每年有一个孩子出生，还能拿补贴，真是太好了。我控制住深深的恐惧，强撑着笑，那明天见。我今天能先洗个澡吗？吉娜挥挥手嘱咐我，洗干净点，明天可是大喜日子呢。我连忙躲进浴室，调出脑海里的系统，问他有没有金手指。他冥思苦想，宿主，您不是穿书的，没有剧情金手指的。我不愿相信且大受震撼，那你有什么能帮我的？系统沉思良久，发了一份地图到我脑海里，可以帮你导航。我环顾四周，这个浴室只有一个很窄的气窗，吉娜他们肯定是过不去的，但我不一样。浴室外两人的交谈声还意犹未尽，干脆我今天就把他带回去吧，那价钱我可一分不会少哦。我一咬牙，撑着洗漱台踮脚从那个小窗户钻了出去。浴室后面是一片茂密的高粱地，吉娜说的没错，这么偏远的地方倒是很少有人经过。为了营造我还在洗澡的假象，我没有关掉热水花洒，不过这也撑不了多久，最多三十分钟。这三十分钟我必须逃离这两人的视线，系统在我脑海里指挥，宿主，往山里逃吧，这后面就是矿山了。我看着黑黢黢的山头，只想了片刻，不，不能去那儿，人迹罕至的地方更是危险重重，我要赌一把。系统连忙给我调出最近的一条小路，沿着这条路从地下排水网就能走到最近的市区。又脏又臭的地下排水系统充斥着刺鼻的氨水味，我不敢停下脚步，生怕被吉娜给抓回去。还好这地下的河道曲折狭小，吉娜他们也进不来。不知道跑了多久，推开井盖，头顶是闹哄哄的市集，兽人们来来往往。我偷偷地溜了出来，扯过一旁搭在摊位上的布，包裹住自己的脸和身子。你们听说了吗？原来这几天皇家在寻找的是一个雌性人类啊，是找回去煲汤还是炒菜啊？真服了，一生喜欢做饭的华夏兽人，也有可能是为了生子。人类基因和智慧是很纯粹的，
兽形的体格正好弥补他们身材的纤弱。不过我要是发现了人类，皇家起码要给我1000个星币我才会放人。是啊，黑市的交易拍卖已经炒到800个星币了。这些兽人们旁若无人地聊着天，我心里默默流泪。发财，你害我好苦，是为了报复我让你洗澡吗？其中一个尖嘴猴腮的兽人突然嗅了嗅鼻子，怎么感觉突然有种奇怪的味道，香香的，甜甜的。那没错，一只高挑的兽人认同的点头。我出门涂了海草芥末香水，香香的哦。妈的，不是你那个臭味。雄兽皱起眉头，没闻过的味道，我鼻子很灵的，不像兽人的味道，难道是人类？我小心翼翼的后退，突然从身后伸出一只手捂住我的嘴，大脑神经系统顿时涌入强大的压力。只是短短一瞬，我就失去了意识。等我再次醒来，鼻尖是清凉的药水味。我猛地翻身坐起，有人一把按住我，先别动。面前的少女歉意地拔掉我身上的采血管，对不起，借一点你的血用用。她抿了抿唇，连忙可怜地补充，我只抽了一点，只抽这一次就好了，剂量很小，药具我也消过毒的，不会对你有性命威胁。她垂下眼眸，安慰道，放心吧，这个地方没有其他的兽人，你这个人类的身份太罕见了，刚刚要是晚一步，你就被他们抓走了。我沉默片刻，才问，你是因为要采我的血才把我带走的吗？也不全是，少女检查着手里的药剂，我们都是稀少的物种，你是人类，我是为数不多抚慰精神体的向导，我也经历过被抓走，今天只是随手帮你一把而已。他朝我伸手，我叫弗利恩，你呢？我迟疑片刻，还是伸手搭上他的手，我叫明鱼。弗利恩是一只牡丹鹦鹉，他坦言抽我的血是为了救治他的儿子。我经常献血，看了一眼他抽的采血管，不过小拇指那么长。我好奇地问，你儿子多大呀？弗利恩再过几天就满23岁了。我，他递给我一瓶营养液，挨着我坐下。你要去哪儿？我等会儿去医院看我儿子的时候可以捎你一程。我问他认不认识一只叫发财的猫咪。猫，弗利恩歪了歪头，你知道的，我们鸟系都不喜欢猫科。他又认真想了想，你画给我看看吧，我让我的儿子帮忙找找看。我连忙在虚拟面板上给他画着画像。弗利恩又认真地询问，那他的兽形特征是什么样的呢？大概多少岁呢？我思索片刻，可能是个小孩子，最多11-12岁吧，浑身都小小的。弗利恩记录好，通过星网传给了他儿子，又扫描几十份发给了其他的朋友们，他的小鸟朋友遍布整个帝国领域，没有他们不认识的。对了，弗利恩突然眼睛一亮，我有我儿子的口令卡片，可以进皇家资料库帮你查。我羡慕地说，你儿子真好，不像我儿子发财，真不让人省心。弗利恩动作很快，给我换了一套遮盖得严严实实的衣服，又给我喷了药水掩盖我身上的气味。他说今天帝国有盛宴，王储们会带王妃们出席，到时候会有很多凑热闹的兽人，我们就趁乱去资料库。果然到了现场，兽山兽海，弗利恩悄悄地给我打了个手势，资料库在2楼。随着身后传来欣喜的惊呼尖叫声，大厅的灯光渐渐暗下，几位穿着礼服的王储们从楼梯慢慢走下。比起夸张的普通兽人，他们没有显眼的兽形特征，外表看起来和人类无异，可能这就是金钱的力量吧。不多时，又有一个病恹恹的青年在侍从的搀扶下慢条斯理地走了出来，身后传来雌兽们的联系声，多可怜的德蒙阁下，身体还没好吗？我看着德蒙阁下脸色惨白，心都碎了，雌性人类是配不上他的，那就勉为其难让他和我结婚吧。被其他雌兽怒骂，你是不是最近大蒜吃多了，一天到晚想屁吃呢？德蒙一头银色的短发，肤色白皙，额前的碎发遮住了他的单片眼镜，只露出一双湛蓝色的眼眸，可那眼神冷漠慵懒，随意扫过台下的众人，却突然盯住我。我一颗心顿时提到嗓子眼，连忙移开视线，心却砰砰跳个不停，实在是忘不了之前他带着士兵们来吉娜的酒房抓人的情景，宛如密室逃脱躲避 NPC 的噩梦。趁着大厅里大家觥筹交错举杯畅饮的时候，我和弗利恩钻进了2楼的资料室。你拿着这个，弗利恩把口令卡交给我，严肃地说，要是遇到有人盘问，你就说你是卡斯特阁下的人，你太弱小了，保护不了自己，我能操控他们的精神力，别担心我。我小心翼翼地把口令卡揣进怀里，和弗利恩兵分两路。翻看着虚拟档案，我脑海疑窦丛生，怎么叫发财的都是一些肥头大耳的猪科呢？你们兽人的家长不会对自己的孩子寄予这种金钱的厚望吗？我找得专注，没有留意有人走到了我的身旁。等我脑海里的系统发出警报声时，为时已晚。德蒙站在我面前，居高临下地看着我，声线懒散，这位小姐，你在找什么呢？我咽了咽口水，镇定地给他看着手里的卡片，我是卡斯特阁下的人，来查几份资料。德蒙垂眸看我，单片眼镜遮住他的一只眼眸，只能看见那只湛蓝色眼睛里的嘲讽。卡斯特，那回去告诉他，他的人我带走了。六，短短一天，被关了3次，好像绑定了什么绑架系统。被关起来的其他兽人幸灾乐祸地问我，你也是伪装人类被抓进来的吗？我，这群兽人里有从其他难民星球逃难来的，也有装成人类想要趁机混入王室的间谍，无一例外都是假装成人类被带走的。人类能进入皇室，虽然被关起来，但是有吃有喝，对他们而言各有各的好处。但听说因为每次抓到的都是假人类，王室大发雷霆，他们看着我交头接耳，窃窃私语，又抓进来一个，对，但他装得很像，我都差点没认出来。妈的，要是跟他学一下，我早混进去了。屋外走进来几个人，
几个军官恭敬地对德蒙说这话，阁下，刚进来的这个少女还带着卡斯特的口令卡，真的不需要再跟卡斯特阁下说一声吗？德蒙声调冷淡，卡斯特还在住院，就不必打扰他了。最近冒充人类的太多了，都是想混进王室的，多留个心眼。被关进牢狱后，因为太热，我干脆脱下了福林给我的黑袍，露出原本的头发和面容。德蒙等人进来后，和我对视的刹那，突然看见他瞳孔一缩，他张了张嘴，声音颤抖，等一下。然而说时迟，那时快，同时发出惊呼的还有他身后的熊兽们。天哪，他是一只人类，是一只真正的人类。气，我被关在了玻璃房里，天生人质圣体。玻璃房外站着整个帝国的达官贵人，他们纷纷感叹，真的是人类，而且还是一只很年轻的人类。他的四肢真纤细，轻轻一捏就断了。叫什么名字好呢？一定要冠以我们家族的姓。也不乏其他的声音，再怎么看也只是一只人类而已，有什么值得大惊小怪的？是啊，黑市上的人类多了去，我看除了年纪不一样也没什么差别。我拢紧了身上的袍子，只有抵在墙壁上才能稍微有些底气。弗利恩已经去搬救兵了，但我想他的儿子再怎么厉害，应该也比不了帝国的王储们。刚刚听到侍从们交头接耳，要把我拍卖出去，任王储们挑选，运气好的话能成为他们家养的人类宠物，要是运气不好，不敢想象。我需要这个人类，其中一个金发的青年倨傲地说，留给我吧，最近我的妻子无聊，正需要一个宠物。我咽了咽口水，脑海里一目十行地看着系统发给我的人物资料，面前的这群兽人不是科研人员，就是最高级别的将军，但他们看我的目光并不带着善意，更像是为了满足自己上不得台面的私欲。兽群中渐渐传来骚动，众兽让开一条路，德蒙在侍从的搀扶下慢条斯理地走上前，对上他的目光，我竟然看到了一丝复杂的神色，没了白天的那种懒散冷漠，就像是一种无奈的宠溺。德蒙阁下，众人对他恭敬行礼，脑海里的系统适时发来人物资料，我才知道面前的这个青年是帝国的太子，未来储君的人选。阁下，你也想要这个人类吗？有雄兽小心翼翼地问。其他几位皇子闻言皱起眉头。德蒙，从没听过你对人类感兴趣。德蒙置若罔闻，只是垂眸扫了我一眼，朝我伸出手，过来吧。他的声音温柔，和其他兽人不同。我迟疑片刻，还是慢吞吞的一步步走了过去。德蒙接过一旁侍从递来的披风，弯腰替我系上，宽大的帽檐遮住了我的面容，也遮住了我的视线。我只听到他拉长了声调，各位兄长，你们知道的。他虚弱地咳嗽了一下，声线懒散，我从小就没有老婆，这个人类我就带走了。八，帝国太子要一个人类，没人敢让他再拍卖。德蒙走在前面，伸出手让我牵着，我满腹怀疑，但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，还是轻轻勾住他的为止。系统的资料显示，德蒙是一只白虎。白虎，毛茸茸都喜欢被人抚摸接触吗？这一路上我们两人都沉默寡言，只有侍从在旁边喋喋不休。明玉小姐，这里是花园，这里是休息室，您的智脑正在给你准备了，您外出的时候可以随时刷帝国星卡发送定位就好了，我们会来接您。我抬眸看了德蒙一眼，这才发现他也是一同双眸在看什么，察觉到我的视线。德蒙垂眸轻声问，终于想起我来了。我老老实实，是的，当时我在吉娜的酿酒坊，你进来搜寻的时候我就在你脚下的地板下面。德蒙，他张了张嘴，突然无故地笑了起来。我第一次知道雄兽因为极度的无语原来是会笑的。侍从听到关键词凑上来偷偷地说，吉娜酿酒坊已经被关了，他们涉嫌买卖人口，强迫妇女，暂时被关起来了。我愣住，速度这么快。明玉小姐不必担心，侍从笑眯眯地说，这里是最安全的地方，德蒙安排了最宽敞的房间和衣帽间、浴室，阳台外是茂盛的草地和鲜花，微风拂过荡起层层绿浪。我站在房间中心还有些恍惚，德蒙就坐在沙发上静静地看着我。我茫然地问，为什么要安排这些？德蒙声音平静，你不属于我，也不属于这个星球，我把你带到身边不是为了让你嫁给我，是为了让你不被欺负，想让你更自由。他起身走到阳台，刺眼的阳光将他的轮廓模糊成温暖的光圈，我看不见他的神色，却能听见他轻声道，你想在这里待多久就待多久，如果你愿意的话。就这两天着实没睡踏实，想起德蒙的异同，脑海里突然有了一个念头，这个念头让我浑身发烫，心跳加快。我连忙问负责打扫房间的侍女，请问你们德蒙阁下有儿子吗？我伸手比划道，比如十多岁的那种，或者更小一些，几岁的年纪。侍女大吃一惊，您是指？我又给她提示，比如猫系兽人的儿子之类的。侍女若有所思，一副心领神会的模样，低声道，明玉小姐放心吧，我们经过专业培训，一般是不会泄露的。然而兽人世界的八卦速度比我想象的更快，不过半日王室内就开始有了新的瓜料，听说了吗？德蒙阁下有一个私生子。真的？我也听说了，还是和一个猫系兽人生的。那明玉小姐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她只是人类啊，多了一个孩子不是刚好吗？我竖起耳朵听了半天，觉得不对劲，这个瓜料怎么那么像我放出去的。随着流言发酵，有一群雄兽把我堵在花园后的走廊上，对方有着和德蒙相似的眉眼，不过看上去阴质又狡诈。你就是德蒙带回来的人类吗？他冷冷一笑，有拍卖人类这么好的事，怎么不跟我说？德蒙要女人要做什么？他能活那么久吗？身后有人呵斥住他，安列斯，小声点，别被德蒙听见了。被称作安列斯的兽人毫不在意，听见又怎么了？他还要叫我一声兄长。
我有说错什么吗？难道他还敢因为这群奴隶和我反目？安列斯拉住我，像在逗弄什么玩具似的。要不然你还是跟我回去吧，我还没有玩过人。他话还没说完，一道银白色的身影冲了过来。安列斯被人压在地上动弹不得，脖梗上是一道醒目的血痕，刹那间血肉模糊，鲜血淋漓。众人都愣住，安列斯被扑倒在地。率先反应过来怒吼道，德蒙，你竟敢打我。德蒙轻蔑地踩在他身上，左手的尖爪还未收回，有血顺着他的爪尖一滴一滴滴落在地上。他冷声开口，我却第一次听出了他的狠意，他不是奴隶，他是我的皇妃。十，有了德蒙的身份许可，我被允许可以随意出入任何场所，只是外出时需要喷上特制的香水，掩盖身上人类的气息。弗利恩拉着我上看下看，终于长松一口气，还好你没事，不然我要愧疚死了。他说当时他带着卡斯特赶来皇宫外，却被告知我已经被抓走了。卡斯特上前交涉，是德蒙亲自出来接待了他。德蒙阁下说你很安全，我们才放心了。弗利恩安慰我，德蒙阁下很好的，是很好。我环顾身后，还跟了两个随从，像是怕我出意外。不过德蒙一直都没有女眷的。弗利恩跟我讲着八卦，之前有一次他开机甲的时候被吸入黑洞，大家都以为他会就此没命，结果他居然活着回来了。但是从那次之后，他病了很久，王室惊慌，一度传闻说会另立新的太子储君。说着话，他推开了病房的门。今天我陪他一起去医院看他的儿子。弗利恩说，本来伤口都已经愈合了，然而那天为了找我，伤口又裂开了，迫不得已只能再住几天医院。病床前躺着一个黑发深瞳的男人，正躺着输液。弗利恩热情地给我介绍，明鱼，这就是卡斯特。我连忙打着招呼。然而面前的男人看上去和弗利恩差不多大年纪。弗利恩是怎么生出这个好蛋儿的？你好，卡斯特微笑起来，他的笑容很淡。弗利恩说，你要找一个猫系的兽人是吗？我想起弗利恩说过，卡斯特的权力地位仅次于王室，让他找一只猫咪还不是手到擒来。我屏退了两个侍从，压低了声音，你知道德蒙有私生子吗？卡斯特挑眉，这个没有听说过。没关系，我调出虚拟面板给他看着画像，万一你看了图片就想起来了呢。画像是我亲自画的，银白色的皮毛，圆圆的眼睛，一指是湛蓝色，一指是浅褐色，额头上还有个花纹。卡斯特盯着屏幕看了许久，嗯，你确定是猫吗？我奇怪地说，当然了，我朝他喵喵喵的时候，他也会对我喵喵喵，而且我给他买了毛线球，他也玩得很开心的。卡斯特用怜悯的目光看着我，像是在看一个刚被确诊为痴呆的老年人。那个，有没有一种情况，他斟酌语句，也许是看在弗利恩的面子上，说得十分客气，我是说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你认为的这只猫不是猫而是白虎呢？他指了指我身后，比如你身后那只。十一，几天之内经历了三大怀疑人生的时刻，第一件事差点被抓去和野猪怪成亲，第二件事被当成奴隶卖给了王室，第三件事养了一年的猫儿子不是猫是老虎。麻绳专挑细处断，厄运专挑苦命人。我回头，德蒙就懒散地靠着门框，语气淡然，相处了好几天都没发现，这就是口中说的我是你最喜欢的小猫咪。我啊，不是，儿子你听妈妈解释。我被德蒙滴溜着带回了家。弗利恩本来想追出来，被卡斯特阻止了。一路上其他侍从没见过德蒙这样，都被吓得不敢靠近，畅通无阻地回了房间。房间里就剩我们两人，然而我还处于极度的震惊中。我天天一起睡觉洗澡的猫咪怎么变成这么大的男人了？像是看穿了我的内心所想，德蒙漫不经心地安慰我，别震惊了，弗利恩当初捡蛋回去的时候也没想过会孵化出卡斯特，我比起他来说好多了。双双相顾无言，我走近他，突然忍不住叫住他，发财。他挑了挑眉，怎么了？我可不可以变毛茸茸的耳朵出来给我看看？德蒙，他毫不客气地说，我已经不是发财了，我现在是奥里维星的王储德蒙。我拉了拉他衣袖，就看一下，没见过兽人的耳朵。德蒙，只看一分钟，我讨价还价五分钟。一小时后，前来送饭的侍女推开门，就看见我趴在德蒙的旁边，正在对他的耳朵又揉又捏。昔日的王储光着上半身，满脸通红，却仍然咬牙切齿地坚持着，摸够了吗？再摸一摸尾巴可以吗？不可以，就一会儿，五分钟。侍女又偷偷地关上门。哎呀，谁说的阁下有私生子，这不是感情很好吗？他舒心地松了口气，果然珍惜的人类是治病良方。不过可怜的人类还不知道，兽人的耳朵和尾巴都很敏感，更何况是他们的王储。番外，德蒙刚醒过来的时候，四周是古老的建筑，这种建筑群体很陌生，他只在过去上历史学的时候见过。从黑洞消失后竟然没有死，而是来到了亿万年前的世界，这个地方竟然只有人类。喵喵，少女蹲在他面前吹口哨，喵喵过来，喵喵。德蒙很无语，活了20多年被当成猫了。他转身就想跑开，却被人拎着后颈给滴溜了出来。外面太冷了，少女声音温柔，我带你回去哦。然而屋内的温度也着实没高到哪去，房间里还有一个中年女人在骂骂咧咧，你又捡了个什么烂东西回来呀、啊？家里哪来的功夫给你养这些？少女无力的争辩，我会照顾她的。房门关闭的刹那，还能听见中年妇人的怒骂声。寒冷的冬天，房间里没有任何可以用来取暖的设备。少女歉意地说，我还有个小暖炉，等会儿我们烤烤手，这几天家里还没交暖气费，你先忍耐一下哦。她想说话，然而却说不出一个字，只能任由少女给她洗澡喂奶。
德蒙觉得羞耻的同时，又觉得这个少女是不是有点太过于善良了，她只是外面的野猫而已。不过这个叫明鱼的少女对她着实很好，会给她喂吃的，怕她冷还给她烤火，担心自己无聊又买了小玩具。她虽不情愿，但对上明鱼期待的目光还是只能硬着头皮喵喵叫了几声，然后故作感兴趣的抓着猫抓板和小毛球，这些都可以忍受，只是不能忍受睡觉的时候把她抱在怀里。德蒙默默地叹了口气，强忍着特殊的感觉往被窝外面钻。被少女发现后，对方调笑道，怎么还不好意思啦，小小的也很可爱嘛。德蒙，你才小小的呢。他突然觉得这样的日子也不错。直到有一天明鱼放学回家抱着他嚎啕大哭，他心下慌乱，想要安慰却发现说不出一个字，就连拥抱也只能用小小的爪子去拍拍他的头顶。在这一刻，他突然觉得自己这具身体已经不能够再为明鱼做任何事，他必须回到母星，变回原来的样子。终于卡斯特发现了他留下的暗号，营救的舰队将他带走后，明鱼却因为放学有事没有回家，回城的舱门缓缓关闭。他心下焦急之际，有个陌生的声音问他，德蒙想要带他回奥里维星吗？他瞬间明白，商人不做没有筹码的买卖，要怎么做？用你的性命和我交换。他不能舍弃权力，不然明鱼来了奥里维星他也根本保护不了他。至于健康，他本来就是被明鱼所救，他愿意用这副身体换明鱼永远的快乐和自由。好，他伸出手和看不见的对方在空中击拳，约定自此生效，成交。全文完。